偷陨石？小叔，你们要是想看陨石，随时可以来实验室，没必要偷啊。谁说我们偷陨石了？我们就是想来看看你，了解一下你的相亲结果怎么样。啊，对，对对对对对，我们就是为了来看你。我们偷陨石干嘛？偷陨石没用。我就说嘛，肯定是误会，误会。花小姐，你怎么来了？许斌怎么还打小报告？这也太不够意思了。居然又成真了，除了第一个，其他的都成真了。如果我继续留在这里，那蒋世奇岂不是会……花师妹，你怎么了？蒋世奇，你过来一下，我有话跟你说。花师妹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今天真的没想偷陨石，我其实是……蒋世奇，你不要再来找我了。既然已经选择了陈心颖，就好好对她。你们过你们的生活，我也有我的路要走，我们互不干扰，各自安好吧。我认识蒋世奇这么多年以来，第一次见他喝这么醉。花小池，你可以啊，你到底说了什么让他这么伤心啊？他都要跟陈心颖结婚了，怎么会为我伤心？估计跟陈心颖闹别扭了吧。为了他呀，那管他干嘛，走了走了。算了，来都来了，真受不了你。醒醒，走吧，醒醒，走。到了，你送他上去吧，我就不上去了啊。啊！花师妹，是你吗？是我在做梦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罗密欧说，我们十年前就认识。十年前的我们会是什么样的呢？都过去了，既然忘了，就算了。可我不想算。陈心颖啊，这么晚了还来找蒋世奇啊？蓝师爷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花小池也在。我怎么知道？小池同学，姐姐我就只能帮你到这里了。世奇，世奇，世奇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喝这么多啊，世奇？陈心，怎么是你？世奇，你没事就好。你一直在这里，这里没有别人吗？一直都是我在照顾你啊，怎么会有别人呢？你要看昨天的监控，昨天家里只有我们。
是你逼我的。打开窗帘，让阳光洒进来，白色的裙摆调侃着我百无聊赖。你笑得像小孩，让我快坦白，有什么隐瞒我傻笑着说不出来。难道我的线索全都被你猜，计划要被发现的我有一点点不安。快快快快快快，我赶紧掩饰我那